老公，你最近开会都开好晚哦，进房间睡觉都会把我吵醒耶，可不可以开完会你就在书房睡啦？当然不可以，圣经说夫妻不可以分房睡嘛。哎呀，不是啦，我不是叫你一直睡书房，只是你加班开会的时候嘛。而且你一把我吵醒，我就睡不回去了。第二天早上我还得做早餐呢。哎呀，你晚上打呼吵到我都没讲话了。我们是基督徒，拜托一下好不好？圣经没有说太太打呼要分房睡，也没有说丈夫加班要分房睡啊。